你想自相残杀？我不想，可大哥他想，我没办法。秦孝公赢去梁，想让公主与未央成婚，却遭到了大哥赢钱的极力反对。这位被未央割鼻子的国君兄长事先撂下狠话，一旦公主与未央成婚，他就立马舍弃三个老婆回雍城守祖坟，余生做一个不近女色的寡男。赢去梁看得清楚，大哥不仅把未央视为私敌，还愣扯成了赢氏公敌，这分明是扰乱国事。娘，你不觉得大哥骗下的过分了吗？老太后心疼大儿子，一个威猛的男人选择不要女人来示威来对抗，他对自己得有多狠，他对未央得有多恨。况且这赢钱在秦国有根基有人望，真要是把他弄急了，秦国不得乱吗？我看要委屈就委屈赢玉吧。赢渠梁一听牛脾气都上来了，我说老娘啊，别的咱先不说，谁是仇家总该能分得清吧。哦，未央也成了赢氏的仇家，天下人还不得笑掉大牙吗？老秦人再没良心再没长眼，也没人会说未央是秦人的仇家。如果赢氏就因为未央行至了一个赢氏的子孙，别说未央是赢氏的仇家，赢氏还有是非之心吗？还有资格做统领秦国的公族吗？赢渠梁认为，大哥要是有大局意识，就应该抛弃一己私怨，如果没有大局意识，就不是秦国的良臣。老太后内心一震，渠梁，你想自相残杀？我不想，可大哥他想，我没办法。老太后着急了，不管是作为母亲、太后，还是赢氏公族族长，她都不想看到手足相残。她竭力地寻找着一种平衡，还是决定牺牲公主的爱情，而这也彻底点燃了国君赢渠梁的情绪。娘，这是赢玉一个人的事吗？他有没有国家法度啊？性情厚重的儿子第一次朝老太后发出了歇斯底里的质疑。母子俩也在这场激烈的争论后啊，各自患上了心肌炎。等老太后清醒后呢，公主赢玉也犯了牛脾气，表示自己非未央不嫁，如果大哥反对，他就舍弃岳阳的繁华回雍城守祖坟，余生做一个不近男色的寡女。老太后心疼女儿，一个如花似玉的女人选择不要男人来自苦来反抗，她对自己得有多狠，她对未央得有多爱。在三个儿女的纠葛中啊，老太后陷入了两难。而就在这时呢，赢渠梁解开了这桩婚事的原本面目。从心里说，娘赞赏未央，小妹喜欢未央，大哥敬重未央，作为我那就更不用说了，我与未央肝胆相照，生死相负，假如这一切都没有改变，赢玉嫁给未央有难处吗？老太后逐渐明白，这一切问题的根源就在于赢钱被未央行至，与未央有了私仇。赢钱因为公事生出私仇，又因为私仇反对赢玉婚嫁，所以呢，眼下的困境还是在于国事，并不是赢玉一个人的事儿。而赢钱之所以不惜代价阻止这场婚事的目的只有一个，大哥心思我清楚，他看准了未央已经孤立于秦国士族，绝不想叫未央以婚姻形式与赢氏结盟，他想让未央彻底孤立于庙堂势力之外，而后在我无法支持未央之时伺机除掉未央。赢渠梁能脱离亲情拆穿大哥的真面目，让老太后颇为震惊，他的态度开始从反对赢玉嫁给未央转变到勉强赞同。但赢钱的狠劲儿，没有人比他这个做母亲的更清楚。而且他更担心的是，天下人会议论身为国君的赢渠梁将妹妹当作变法的棋子，以后名声上不好听。娘，赢玉嫁给未央自然对秦国变法有百利而无一害，可是根本就在于你的女儿，我的妹妹赢玉发誓要嫁给未央，假如赢玉不愿意嫁，那我又能如何呢？赢玉的心思与既是国君又是亲哥哥的心愿正好相合。从这个意义上来说呢，赢渠梁并不是将妹妹作为变法的棋子，但防民之口甚于防川，秦国朝野和天下议论可不一定这么认为。不过即使如此，身为秦国国君的赢渠梁也不会顾及天下人的说法而舍弃正确的道理。既然天下认定只有通婚才是实实在在的结盟，而君臣通婚更是君臣铁盟，那就让他们说去吧，给未央的变法权利再加上公族的光环，何乐而不为呀？若是有人要说我赢渠梁将妹妹作为棋子，那么就让他们说去好了，所有拥戴变法的老秦人都是变法的棋子，包括我赢渠梁，变法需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不是棋子吗？老太后毕竟是罕见的明理之人，等到赢渠梁把话说透啊，老母亲不仅完全释怀，而且还对赢玉的婚事提出了要求。老办就大办，给未央加官进爵谁也办不到。一个真正爱自己女儿的母亲一定也会真正的去爱护她的女婿。老太后知道自己唯一的女儿赢玉嫁给未央，就注定了从此这个老夫君最疼爱的岁女子将会与一个树敌甚多的权臣共同陷入政敌环绕的漩涡，这场婚姻一定是
轰轰烈烈，但也必然是危险万分。所以老母亲能做的就是通过保护她的女婿来最终保护她的女儿。而作为整件事的核心人物，未央是不幸的，她的红颜知己白雪选择了主动离开，因为白雪清楚地知道，眼下秦国氏族元老云逸冰炭不能同气，太子势力、公子虔势力、甘龙势力、公孙谷势力都成了你的敌人。如果再拒绝公主的婚事，太后和公主将至少不再铁着心做你的后盾，很可能也会成为你的敌人。未央决定离开秦国来逃避婚事，到赵国、齐国伸展抱负，但白雪告诉他，这世上只有秦国才是他未央生命的归宿，因为普天之下不会再有秦公这般雄明兼具的君主了。未央又是幸运的，他失去了白雪，但他同样收获了嬴玉。一个男人一生最大的幸运啊，就是拥有一个好的女人，而未央幸运的拥有过两个。而就在未央为白雪的不辞而别感到无比心痛时，秦孝公宣布了一条震荡秦国朝野的消息：秦公特殊，未央变法强秦，不是大功，擢升大良造，兼领上将军，统摄军国大政。未央连升六级，从十级爵位的左庶长成了16级爵位的大良造。除此之外呢，营前遗留的部分军权和刺柔团孟西白三族将领的军权也全部转移到了未央手中。秦孝公这手震惊朝野的安排，几乎是将整个国家的权力交给了未央。这下老甘龙没法淡定了，这未央原本把士族们都得罪光了，眼瞅着都快被群殴了，可偏偏在这个时候，秦孝公给他包上了金钟罩。从此以后闭门谢客。秦孝公的组合拳呀还没完，他不仅要给未央金钟罩，还要给未央穿身铁布衫，那就是把公主嫁给未央。从此呢，外邦世子未央完全化为了具有神圣光环的公族一员，进入了亘古不变的血亲势力。这下老甘龙又不淡定了。从此以后闭门谢客。凭借阴险的密谋，一举将嬴虔和太子从变法势力中分离出来，而且给未央树了一个异常顽强的敌人，这是甘龙的杰作。可他还没有暗自高兴几天，局势就发生了更大的变化。于是呢，这只阴险的狐狸更加坚定了一个念头：从此以后闭门谢客。老甘龙是个行动派，说话算话，说不出门就不出门，从此在家连发型都懒得收拾了。但老江湖最大的能耐呀，就是耐操。当公主与未央即将大婚的消息传来时，他第一时间想起了他的哮天犬。杜志呢？这他怎么不急急惶惶的了？杜志能不急吗？这个从头到尾都跟未央不对付的探庙令，不知道背地里哭了多少回。老师，这是任人宰割呀。阿杜心里苦，阿杜心里酸，他仇恨未央，但秦孝公却给他派了个大活，给未央和公主张罗婚礼。这阿杜一气之下呀，装病不出门不奉命。对阿杜的鲜明立场，甘老师给予了高度称赞。蠢，你赶紧秘密地告诉他，奉命还得尽力把事情办好。阿杜心里苦，阿杜心里酸，他想躲起来，但甘老师偏把他揪出来。老师，这是任人宰割呀。杜志虽然老大不痛快，但当探庙令这几年呀，经常搞活动去烧香，练就了过硬的职业技能。不管是亲朋还是仇人，只要穿上婚礼司仪那身衣裳，那立马开瑞全场。公主大良造大婚典礼。未央与公主大婚现场虽然没有正面的镜头，但短短的十几秒，我们看到了一个崭新的大良造府。这座府邸啊，是秦孝公委派黑伯监造的。如果你是一个古文字发烧友，可以看到八个分量很重的大字儿：权奸将相，功盖管吴。未央从不重视表面文章，但这个定论，这些大字儿是寻常大臣无法擅自铭刻的。秦孝公就是要使未央的大良造府邸声名赫赫，震慑那些潜藏的野心与阴谋。秦孝公就是要让国人对大良造肃然起敬，让朝臣同僚对大良造刮目相看。而这一系列举动啊，也确实收到了效果，以至于连老甘龙都禁不住感叹：未央终究成事了。从内心讲，甘龙对未央这种只知做事而不知做人的对手并不感到畏惧，这样的人倒台很容易。但是甘龙对秦孝公的权术谋略却感到莫名其妙的畏惧，这究竟是为什么呢？关注我，看最精彩的大秦帝国解说。